双台风消息，尼沙2是热带低压 TD26，其路径和尼沙台风几乎一模一样。20号台风被停边扔，将登陆越南。首先要订阅竹先生的频道，还有关心竹先生记得按赞、分享、订阅，打开小铃铛哦，记得强烈推荐。继续完播哟。首先来关心，在菲律宾东北方的热带低压 TD26，10月21日08时，中心位置在北纬20.4度，东经124.2度，鹅銮鼻东南海面约400公里，中心气压100400帕，风力6级，近中心最大风速每秒12公尺，瞬间最大阵风每秒20公尺。未来趋势将以时速23公里的速度，继续受到台湾上空副热带高压往东南移动所影响，大致向西南西进入巴士海峡，但北部边缘上空水汽比较干燥，将在接下来的24小时内缓慢增强，预计进入南海后才再度增强。目前东北季风有逐渐增强的趋势，加上 TD26云系北移，因此北部东半部的雨量状态也非常类似尼沙所带来豪大雨，必须严加防范。另外，已经停边的20号台风尼沙，虽然是降为低压级别，以时速6公里的速度，由西北路径转向西南方向，来到北纬17度，东经107度，越南东河市东北海面80公里，向西南移动，登陆越南后逐渐消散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